这里啊。嗯。操，这个布里头没湿。挡着，挡哪里？挡这里，挡这个眼儿。关门以后。关门以后就。这里显示开始充电，开开钥匙，它不是显示了是吧？开钥匙看。现在开始显示充电了，是吧？这个地方这不是吗？这里啊。充电了，充电了。啊，正在充电。这是电量，按哪里显示？这是电量啊，这个地方是充电的显示器，充电功率多少显示吧？不显示，就光亮个灯。别的不显示。现在这个发电机开始正常的给这个新能源电动汽车充电，这是强哥去年开始测试、开始研究的一个充电方式。这个充电方式呢，只能是应急，这一油箱油乘4升油，能工作5个小时，4至5小时。如果说这个东西呢，只能是接短用，到时候电不够用了，然后把它提出来充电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可以这个带这个电磁炉，户外旅游、户外做饭。